Hello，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老头奥特曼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呢我们的超写实战场模拟器啦。哎呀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吧。啊，这个刚刚老头算过了，接下来的关卡应该还有32关吧？哎，我在想说，看可不可以尽可能哦，把进度拖快一点哦。那没关系，我们就尽量玩哦，尽量把这个第二个章节做个结束，做个了结啊，再看看状况吧，好吧？那现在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个是怎样？稻草人，一整群稻草人，然后上面好像也没有嘛，那我们就找到弓这下面的部分就可以了。我们试试看用法师打好，因为我印象中这个家伙很怕法师的攻击哦。先试试看放一整排，看会怎么样。哦，有有有，为什么我的人被凸起来了啊？我靠！直接冲进来了，哦，好凶哦！哎呀，爸爸，输了啦！这个一看就知道是输了。有没有什么方法啊？这个要怎么问呢？好，剩下的话就随便啦。哎，好，砍！一刀一只，一刀一只。哦，一刀两只，啊，这个声音实在是太逗趣了，砍他砍他，哎、欸、我连刀截死了、哦，哇，超屌的、欸，一刀一个，一刀一个这样，砍，哎妈，啊还有吗？好，结束了，这关超简单，就这样子结束掉了。哦啊，这又是一对一的战场，这还用说吗？当然，你用什么我就用什么啊，是不是？好，你用什么我就用什么，看谁先。结果都没有打到，笑死了！再来一次，两个人在对峙，有没有？正在等 CD 放。Hello， 可以动一下吗？感受不了哎、欸。完全没有在动的感觉，好，我就放个两只，冷，哇，死在墙上，可怜哦，哦，好用多了，这样子直接解决掉了，来下一关，啊，又是圆桌武士，大象不能放，那就只能这样啦，再加一只。哈维冲下去就对了，干扰他们，一刀一个，挥死他，快点，碎啦，挥下去，砍下去，哇，超强的，死一整群呢、欸，看这个熊战士好屌哦、喔，我把他勾起来示威，敲死他，到底有没有挥到？挥。哇塞，他这个好算了，我实在无法形容啊、哦！我已经不知道该怎么吐槽他们的攻击方式了。这游戏自始至今一直以来，哦，都让我觉得非常的不可思议。直到我已经拍到这么多集了，我还是觉得他们的攻击方式非常的不可思议。然后呢，这应该是拿蛇的弓箭吧？然后这个是一般弓箭，这是冰冻的弓箭。完了，这分三种，知道怎么玩？我觉得蛇的话要快攻哎、欸，也、欸、没有，这个应该才要快哎、欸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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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蛇的话我们就直接哈维好了，天空骑士，这样他就射不到啊，哎、啊、可以先打，然后还有什么呢？这边要不要放一只宙斯，放看看好了，无聊放看看，搞不好有机会赢，好就这么决定的。哇，这个连锁反应很可以哦！哈哈哈哈，死掉了！哇，这么可怜哦！狙了，带了，带，带，你居然就这样带掉了！不啦不啦不啦，跳啊，跳过去啊 ！Jump， 根本就没打到，好不好？砍下去就对了。管他妈妈嫁给谁？谁 ？Yeah！ 大蛇，你再跳再跳，哇，射到自己人呢、欸！我靠，超好笑的。
愚蠢。好了，哎、欸，我们的宙斯还没死，哎、欸，那个蛇还在。有了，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！哇塞，这个宙斯的闪电超帅气！哇塞，这个怎么打、啊？全部都站在上面。我可以把弩炮车放上面吗？哎、欸，答案是可以的、欸，可它不会掉下去吗？我好好奇哦、喔，试试看好了。然后再来就是有什么远程的呢？弓箭手，这边放四只弓箭手，这边放一只，这边也放一只，呵，有些地方放不到。剩下的话，投石机好了，好吧。这边放一台，这边放一台，上。跑嘞！哇，我们动作好快啊、喔！完了，太慢了，好不好 ？GG 思密达，这个不行。我没有想到他们速度可以这么的快速。那、啊、既然是这样子的话，6000块是不是？哇，这个大象屌，两只象象，然后剩下的来个捕食群好了，行不行？我们感觉好像会死，哎、欸，不要那边震动啊，晃什么？晃什么？晃动，超自然晃动是不是？好，捕食你在哪？捕食在这里。呜呼，这边不够。OK，Let's go。靠下去就对了，让他知道你獠牙的厉害。为什么瞬间死两个啊？被踩死，好硬哦！这个，哦完了，靠被我们大象一路斩将呢！你这是在干嘛？象哥哥，加油啊，象哥哥！哇，我们象哥哥都没事哇，超屌的！完了，知道怎么打？哦，往后跳也行哦。我们大象居然会泰山压顶攻击啊！啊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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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剩谁存活？这边有一只啊，落单的啦。象哥，加油好不好？那边只剩一只了，然后这边也卡两个，这到底是生还是死啊？我们大象死掉了。哇塞，他打谁？赢了？好好，莫名其妙赢了，好赢就好了。哎、欸，没有，我们输了。What the fuck？ 试试看超级连续闪电，乘以三倍，电死你们这些小王八蛋！哦，全部聚在一起了，这个伤害非常的可观。这就是众神的力量，还不死啊？哇！哎、欸，我们宙斯没死、欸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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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边死一只宙斯了。是谁射蛇啊？我靠，那边有一只那么远的，完了死了！别咬我的屁股！看这蛇也太多了吧！完了，要输了吗？快点！最尾部还有一只弓箭手，那只弓箭手优先解决啊！不要打蛇了，不要打蛇了！哎呦，又有蛇！好了，快点转个身，转个身你就赢了。你要去哪里啊，哥哥？啊，上面还有一只是不是？好哦，加油！剩你了，打他，打他！对对对，碎啦！快点快点快点！啊，哎、欸，上面还有两只哦。我现在是第一人称视角，我看一下这边，靠背这边在干嘛、啊？这边快跌倒，快跌倒，这样子。为什么他为什么突然往生了？是谁弄的、啊？快点，乌鸦之力，乌鸦之力！我、哦、超强的、欸，哎、欸，这个好轻松哦。不过这边有只乌鸦挂了，呱呱呱呱！看为什么那些士兵被打死，那声音感觉好像去了这样子。啊！
快点快快，再来再来再来，丢你的乌鸦攻击啊！咬死他、啊！哇，尴尬的，存活的还有谁？剩乌鸦了。奇怪啊，存活的嘞？你是要去哪里呀、啊，哥哥？850是不是？这边放一只这个，应该有机会。冲啊！解决他们，让我们知道我们的厉害。哇，一路过关斩将。哇，这攻击很屌、哦。哇，一次砍倒这么多只。砍啊！砍下去就对了。砍！自己人也打笑死。Hello。哇，斧头战士挂了。然后去这边解决了，看一下这边，这边死的差不多了。然后后面有增援吗？看，把他射死啊，在那边浪费时间。哦天哪、啊，剩下一只弓箭手了，有没有机会？射！哦，受不了，完了要输了。射！哎、欸，啊还有，哎、欸、这边有一只骑士，砍他！嫩。拜托你往前好吗？你要被蛇给咬死了，你知道吗？加油啊！哎、欸，那只蛇是不是死掉了、啊？不会动哎、欸，有机会，有机会，有机会！砍 ！Yes！ 哈哈哈 ！Oh my god！ 怎么那么辛苦啊？这一关，这一关受难打的。哦，又到了一对一的时间了，400块是吧？啊、哦，你出什么我就跟着出什么。我们来看一下，他刚刚是出这个嘛？来来来，单挑啊！我居然输了！哎、欸，没有，同时死掉！哎、欸，这不公平啊！再一次，怎么又是我？哇、啊，我站后面一点行不行？哎呀！哟，小废物！我靠，哪有人大象在上面的？没关系，我有6500是吧？我有6500。嗯，四只扭扭，感觉不太行。我觉得打大象就用这个就好了。这边这么的宽广，说实在的，这样会比较好打吧？我认为。然后他们下来有没有？那被射死。哦，有，这个感觉很痛。啊、哦，他们还没走过来，应该就先死一大半了、啊。开炮，开炮，快点！嘣，有死一只大象，哦，又死一只大象，死了两只。哦，然后这边有一只卡在这里的，终于过来，终于过来了，死去。哇、哦，这局好简单哦，大 boss 直接解决掉了。看，又是这关卡，我超讨厌这个的，太窄了。这真的太窄了，我不是很喜欢。不喜欢这么窄，好吧，既然这样子，我看一下，等一下那个车子应该会冲过来哦。车子冲过来的话，两只牛行不行？简单一点。射，大象直接死。哎，没死，我以为他死了。快点，再射一发。大象是大象的屁股。噗嗤。哎、欸，射大象啊！哎、欸，大象死，大象死了啊！这大象哎，大象也死了。哎、欸，我再也活着。米诺涛真超强的、欸，他妈超暴力的。哎、欸，你怎么射那里啊？射这里吧。我的另外一只米诺涛去哪里了？啊吧吧吧！我有我有有有要求要求。完了，米诺涛全死光。啊，这干嘛？我输了。莫名其妙。再一次，我就不相信。敲死他！完了！在吃牛肉啊！你就给我吃牛肉啊！挂了，挂了，挂了，挂了！大象死了，又输了，这个不行。
剩下3000亿怎么玩？我就过就过就就就啊！当然这样子玩，好随便。那你要飞去哪里啊？砍！砍！砍死他！我被踩死了，有没有？我没有被踩死。哇塞！哇塞！我还没死，我还没死，我要被围死，我要被围死！我靠！我居然没有被围死，我他妈超强啊！我被围死了。另外一边呢？另外一边的还在啊！劈他，劈他！快点！碎！碎！碎啦！没回到。这边还有一只。哇！攻击是有够狠的。砍啊！等什么？要拿苹果丢人啊！浪费食物啊！你们这两只在干嘛？快点靠近啊！你要被苹果打死，你知道吗？你还敢说你狂战士？你攻击的方式他妈是……这在干嘛？跳舞哦！他们对你攻击，你还这样子跳踢踏舞，你这样对吗？然后就这样被砸死。What the fuck？ 真的是受不了哎！再来，我不相信。真的是太夸张了！大象马上秒死。好，希望这只大象可以秒死哟！大象秒死了。看一下这里，这里的状况是我们这两个人完全卡住，然后我们这个也快差不多了。别啊！可恶，气死了！快点，爆刚刚那个苹果一直丢你的那个丑啊！快点敲下去啊！对，就是这样子，还在等什么 ？Are you waiting for？ 敲下去就对。碎碎碎碎碎碎，碎的，挥的好，挥的好。好，你踩着你敌，你踩着你同袍的身体往前是怎样？好，死掉了。好，剩这个，解决了。啊，落单了有谁？敲下原来躲在这里哦。啊，你才是啊你，你再丢，你再丢。这在干嘛啦？这搞不懂哎！好好的旁边路不走，硬要往那地方凹是怎样？终于结束了 ！Oh my gosh！ 我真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一关啊，是怎样？迟钝跟拿药水，我想要开车冲过去撞看有没有就是把他们撞个人仰马翻这样子，好，冲下去就对了，撞就对了，撞下去就对了。我们这边有人掉下去了，掉下去了。这一局的话，我觉得应该用法师，不行，他们残党太多。我来想想，快攻吗？快攻也不是不行，飞，最起码我们让空中骑士还可以做一个快速攻击，把那些投药水的士兵先优先解决掉，就比较好打一点。有没有？有差有差。来看这个，用头去撞，死了 ！Oh my god！ 啊，这里是怎样？喝醉了 ？Hello？你绝顶升天的吗？你怎么往这样这种方式飞啊？我靠，他们两个都这样飞、欸！啊，有没有考虑赶快去攻击一下残党啊？那只跑到这边来了，他逃跑是不是？哥哥加油！嘿，行的。我靠，他用这种方式，有没有办法打得到啊？不要闹了、啊。哦，有了有了，居然，这样子赢的啊、哦，好吧，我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了，算了算了算了，赢了就好，赢了就好，嘿，总比没有赢好，真的，好吧，我们今天差不多新闻到这里结束了、哦，感谢各位今天的收看啊，我们继续下一集的话继续连载吧，好不好？希望大家会喜欢，如果喜欢影片呢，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个小坏笑，帮我留言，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集啊，超写实战场模拟器再见面了，再见，拜拜。